我们是双杀组合，受人之托又帮一个人去校园拿作业，要不然明天那个人就要被留堂了。嗯，没错，我可是乐于助人的好狗当。啊呸，其实是别人给了你两包零食大礼包，一箱螺蛳粉吧。你怎么知道的，哥哥？床底下的那些东西，你是不是当我瞎？好哥哥，走嘛，跟我一起去嘛，我害怕。分一半就去，不分的话我就回家睡觉了。好好，分你一半。这还差不多，走吧。咋突然冒出来一个人？狗蛋你认识吗？就是他，让我帮他找作业的。手机？他手机也落在教室了。狗蛋看来你得加倍报酬了。哥哥，这样趁人之危是不是不好呀？不符合你的气质。也对，那就不这样吧。不过他得先放我们走啊。等等，我长兔耳朵了吗？哈哈哈。啥？你还是正常的吧？算了，你不懂，我们还是快点进学校拿东西吧。保安说不给进去，怎么办？狗蛋，要不然就回家吧。不要，我小狗蛋到嘴的熟鸭子让它飞了，是不可能的。行吧，那咱们找找东西，看能不能上去吧。哥哥，这树上有楼梯，咱们可以拿这些楼梯翻墙啊。我才找到两个，你找到几个？嗯，我也不知道我找到了几个，因为我全部放上去了，还差两个。原来狗蛋全部找完了，我刚才找了个寂寞，我来了。走吧，我带你翻墙。哥哥，你带我翻墙逃学的次数很多了，但是带我翻墙进学校可是第一次哦。你这搞得我像个坏孩子一样。快点，那边电闸开关，去开灯。好的，哥哥。好个屁呀，我不去了，突然来了一个黑衣人，吓到我了。哈哈哈哈，我等把他引走哈，我去开电闸，你先撑一会儿，开电闸之前我再看看，这感觉真爽呀。耶呀，哥哥快点，我撑不住了。那么快就嗝屁了，我才刚刚开好电闸。我不管，哥哥，你去打他，要不然以后我不帮你吸引怪物了。好好好，我去打他，你在那边的教室找找看有没有东西。就你欺负我的妹妹，别以为你大长腿就了不起哦。我就是了不起，不像你一样跑起来小短腿不灵不灵的。狗蛋，这个黑衣人说你个小短腿，怎么说？来跟我一起暴打他。说的是实话呀，说了实话你都要打，哥哥你不道德呀。滚，这是什么鬼实话，快点给我打。哥哥别打我，我都快到他怀抱里了，我们一起把他打到墙角不香吗？香，真香，一下子就把我打死了。哈哈，哥哥你看他被我拍到角落里面，根本没办法还击，你要学学我这个战术呀。学你？来，兄弟，我帮你一把，你快点打死这个狗蛋。哥，我信心你的大猩猩。还得靠我才能把他打死。哎，我为什么那么优秀嘞？厚脸皮的哥哥太无敌了。你管我，快点过来找钥匙。你不用过来了，我已经找到了，这个角落仿佛在体谅我的眼瞎。对了，你刚刚去教室有东西吗？没有啊，我在教室里转了好久都没有找到什么东西。我不信，我去找找看有没有东西。哥哥信我一次好不好嘛？我也想相信你啊，不过教室里的这鞋子没拿吧？你知不知道拿到这个红色鞋子咱们就能上二楼了？男人直觉告诉我。看来我还是跟着哥哥打酱油来的靠谱点。这鞋子还是高跟鞋，果断要穿吗？我怀疑你想谋害我，但我没有证据，穿不上去啊，可能是我的鞋太小了。你那试试码的大脚真小啊，狗蛋。哥哥，我们还是上楼吧，不料脚小不小，好不好？本来我还想等狗蛋穿上这红色鞋子后会有只鬼出来吓死他，结果想得真好，现实却很骨感。别动，这门打开了，是高能啊，你别过来，不要过来。幸好去开门的不是我，终究是我哥承担了一切。吓死宝宝了，哎呦我的天。哥，你看这些画画的比你画的好看耶。那是我懒得画，我要是认真的画，分分钟超过蒙娜丽莎的微笑好吧，成为中国的达芬奇。哥哥，我怎么看到一群牛在天上飞呀？咱们这是在楼里，你还能看到天上？还有你在那边干什么？还不快点过来。好好，马上来。来，厕所进去吧。为什么老是让我去厕所？哥哥你就不去一回吗？这是女厕所，你让哥怎么去？当我没说啊。小丑而已，叫什么？不对，这不是女厕所吗？小丑不应该是男的吗？搞个人妖不行啊，不要男的吗？人妖，人妖更不行了，让我为广大女性同胞伸张正义，打死你个闯女厕所的人。搞得你现在不在女厕所里面一样。我和他的性质不一样好吧，快点过来一起惩戒他。马上来了，哥哥，多撑一会儿。小丑一看到狗蛋来了就把我打死，是什么意思啊？那是因为你这条大咸鱼我玩腻了，我要逗狗蛋去了。我这暴脾气，狗蛋你停手，等我一起来打死这个小丑。对，用力打，趁来打狗蛋一下，嘿嘿，师傅。哥哥，我怎么扣了五点血啊？是不是你打的？怎么会？我可没打你啊！哈哈，狗蛋，我证明你哥打你了，是我亲眼看到了。啊！你不仅打死了我，还揭穿我的小心思，真不当人啊！哥哥，最可怕的不是怪，是你！哎呦我的天！终于打死这个小丑，获得一把钥匙，这样就可以去男厕所了。狗蛋还生气呢，走啦，去男厕所。
没生气啊，哥哥。男厕所，你自己进去好不好？不好，你先进去。我可是小仙女，去男厕所不太好吧？啊呸！明明是女汉子，汉子懂不？男的，快去。那好吧，哥哥，我都进去了，你为什么要打我呀？因为你把背交给了我，我忍不住要偷别人的后背。我直接你的大猩猩，哥哥，这里有按钮，你按一下吧。这么多，我就想摁一个，然后就拿到钥匙了。果断，快叫我欧皇爷。哥哥，你今天脸洗得真白，可以了吧？嗯，可以了，咱们走吧，可以去三楼了。好长的阴森小道呀，果断，到底哪才是你朋友的教室啊？我不知道呀，我找不到了。你不会被你的朋友给骗了吧？今天可是愚人节。不可能，骗我的话怎么可能会给我那么多好吃的？可能给的是补偿，怕你揍死他。咱们还是先出去吧，再去找你那朋友。嗯，好。什么鬼，我玩了一会儿就没了。呵，原来咱们还没进校园就经历了这么多。果断，不拿了，我先走了，浪费我睡觉的时间，真的是。